脉盼风来，片刻间相逢再细微回想，雨露邂逅青梅，化作青田。大自然的馈赠正在苏醒，突破泥土的封印，从柔嫩的淡绿中绽放光彩。在这一刻，与大自然不期而遇，沙沙生长，慢慢苏醒，一口大自然绿色心情。蒙牛世界杯全球赞助商。